当着41国专家的面，普京说了不少掏心窝的话，未来10年将非常关键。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先少。在俄乌冲突持续的背景下，普京近日参加了俄罗斯知名智库瓦尔代国际辩论俱乐部的年会活动，并就全球问题、俄罗斯与西方的关系、俄乌冲突等话题阐述了俄方的态度。在这里，他说了不少掏心窝子的话。要注意，这场大会的主题为后霸权时代的世界，每个人的公正与安全。这次活动呢，吸引了41个国家的超过110名专家学者参会。也很多人相信俄罗斯要强力对抗西方的态度不同。普京再次强调，俄罗斯并不认为自己是西方的敌人，不挑战西方。普京还强调，西方在全球议题上正在失去优势，而俄罗斯接下来的10年将是卫国战争结束后最危险、最不可预测，同时呢，也是最重要的10年。普京表达的主要思路集中反映了西方关注的焦点问题。其一，俄罗斯从来就没有想过在乌克兰使用核武器。普京强调，俄罗斯从来就不是第一个谈论使用核武器的国家，俄方只是在以暗示的方式回应西方领导人的言论，而西方呢，则是在故意敲诈俄罗斯。也就是说，俄罗斯才是被西方核讹诈的一方，而俄罗斯军队使用核武器打击乌克兰没有任何军事或政治意义。那么，拜登又为何要炒作俄罗斯可能使用核武器呢？普京一针见血地指出，这只是为了向莫斯科的盟友、友好国家以及中立国家施压。你也可以理解为，西方国家正在通过渲染俄罗斯使用核武器，让中国、印度等国进一步远离俄罗斯。第二，他指出，未来10年非常危险，而且也非常重要。这意味着俄罗斯将面临长期战争的考验。俄罗斯对未来趋势的判断比较理性和现实，证明俄罗斯军队并没有速战速胜的可能，而且呢，准备与西方进行鏖战。另外，也不能排除普京想对西方表达不会退让的决心，因为10年鏖战最先受不了的可能还是西方国家。第三，俄罗斯想与乌克兰谈判，但是乌方不谈。普京再次表达与乌克兰进行谈判的意愿，但是基于俄罗斯已经并入了乌克兰4州，俄乌和谈的后路已经被堵死。这也进一步证明，俄乌冲突已经不再是政治战，而是需要通过军事手段来解决实际问题。这一点比较残酷。第四，普京指出，俄罗斯不是西方的敌人，愿意与北约和西方改善关系，但是事与愿违。这可能就是普京的心里话，因为俄罗斯原本就是一个欧洲国家，俄乌冲突也是基于西方对俄罗斯的不信任和战略打压而发生的。俄罗斯希望成为受尊重的和平等对待的一员，这是其长远目标。第五，越来越多的国家对美国说不，世界秩序正在被重塑。从俄乌冲突开始，普京就一直在提及要打破现在不合理的霸权体系。俄乌冲突想打破美国的霸权，而实际上则强化了北约的地位，也让美国捆绑欧洲来对付俄罗斯。不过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俄罗斯也看到了欧洲和美国裂痕的加深，土耳其呢，就变成了破坏北约扩大的一个关键。俄罗斯想要的是一个更符合自己利益的多极世界。这场对决仍然看不出胜负。总体来看，普京想表达在乌克兰战场的底线，也就是说，俄罗斯不会认输，也不会拒绝谈判，而是准备进行长期的鏖战。俄罗斯仍然想与西方和北约改善关系，更不想成为西方的敌人，但是俄罗斯会保卫自己的利益和底线。
俄罗斯坚持要塑造新的国际秩序，直接的后果就是越来越多的国家不再听美国话，从而促成美国霸权的加速衰落。其实，普京想说的是，俄罗斯仍然是一个一心向西方的西方国家，不想变成西方的敌人，想要一个更加合理的世界秩序。只不过，西方不接受俄罗斯，而俄罗斯要想推动建立一个新的世界秩序，恐怕需要相当长的时间，而未来10年可能极为危险，也可能极为重要。这对全球而言，很可能就是百年未有之大变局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